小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童话时光。今天小猪佩奇和猪爸爸妈妈一起正玩着滑板，但是他们正想玩的尽兴的时候呢，滑板呢就有些损坏了。而且他们想着跟小火车一起连起来，然后跟滑板跟着小火车一起跑起来。于是小猪佩奇就想到了超级飞侠的多多。多多是机械维修能手，他的口号是多多办得到。所以小猪佩奇把信息报告给了超级飞侠总部，希望他们能够帮忙。收到信息以后，超级飞侠们就飞过来了。猫警长、胡须爷爷、小青、小快、酷飞，当然了，还有多多。多多比较迟到，因为他准备好了工具，有铁锤、瓦斯刀、扳手、有卡尺、锯子、螺丝，还有电池。他们马上开始帮忙。把轮子再接好。世界多美妙，随时随地让你左右。超级飞侠要冲击，亚洲、非洲、欧洲、非洲牵着你走。把滑板连起来了。然后再为小火车装上了电池。车盖也修好了。装好车盖，然后就把滑板串起来，连到小火车上面。准备好以后，就把工具收起来。然后呢，多多就跟着小伙伴一起来看小猪佩奇怎么样把火车跟滑板连起来一起玩。
多多的帮忙之下，小猪佩奇的滑滑板呢，跟着火车一起填动起来了。超级飞侠们也非常高兴，因为他们帮上了一个大忙。那我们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个故事也到这里了，谢谢收看。